那个咳嗽的时候，你要怎么去处理哈？那感冒咳嗽的话，其实问题的方法很多哈。一般来讲，你感冒咳嗽，它也是风寒咳嗽，也是风热咳嗽，这大家有点搞不清楚哈。那我想我今天讲到就是不是说用药的方法，因为感冒咳嗽期间呢，它的用药其实是比较复杂的哈，所以呢，这个时候我会建议就是我们现在提供一些比较简单的呼吸的一些方法，好，那这些呼吸方法可以帮助我们一些那个咳嗽，增加胸腔的那个氧气载氧量，让你身体有更多的氧气，充足的能量能够去让身体修复。那我想这个方法其实反而会比较实用，好，那我们现在来提供几个简单的方法，好，那第一个呢，就是有一个就是其实在台湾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方法，就是有一个牙医师，好，叫赵哲阳的一个医师，好，一个牙医师，那他以前曾经推广过一个方法，就是那个用这个吸管，好，那这吸管呢，其实就是我们会建议大概是他的建议是说大概剪一个吸管，大概是一个手指的一个长度就可以了，好。然后剪完之后，你要怎么样做一些呼吸呢？好，它的方法很有趣，就是说你那个用鼻子吸气，然后用那个嘴巴，好，我们吹的这个吸管，好，这样吐气，好，用鼻子吸，嘴巴这样吐。那为什么这样吸呢？他说你这样吸的时候呢，比如说你吸的时候，甚至有点那个屁股夹紧，好，吸的时候屁股夹紧的时候，你的这个肺的进氧量会比较深。你屁股一夹紧的时候，这个横膈膜会往下降，好，那你这个肺部的这个空间就变大一点。然后你吐的时候，屁股就可以放松，然后再吐。在吐的过程当中，你会发现你在慢慢的吐的时候呢，你的肺刚刚是很大，对不对？你现在吐的时候，慢慢的变小，变小之后呢，它就会有一些肺就会被压缩，可以把深层的一些所谓的一些肺底砖的一些废气就可以把它清出来。好，所以这个方法我就觉得也蛮有意思，我自己试过也感觉非常好。那这个方法可以增加自己的进氧量。然后这个牙医师他曾经也分享过一个经验，就是说有一次他有点感冒的不舒服的症状，然后他就跟他们护士讲说，我一天内就可以好了。结果后来他做用这个呼吸，很快就恢复了。